你永远可以相信广东人开的店。大家好，我是昌小胖，我帮你们讲，今天来的是一家广式鸡煲店。据说锅锅都是现点现炒，而且食材不鲜不上桌，到底味道什么样？今天小胖带你们来看看。走起！就是这家市井宝藏小店，烟火气就在这里。据说只靠这一道鸡煲在广东火了20年。一天要炒多少锅？数不清了，这2天排队的太多了。鸡肉猛火爆炒2分钟，上桌再焖炒6分钟，大火炒香，小火入味。被醇厚酱汁包裹的鸡肉全程没有加一滴水，炒2遍，这样子又香又入味，过瘾。个头虽小，但能感受到肉的紧致，咸鲜微甜的口感。肥肠和崩沙牛腩建议最好是点在锅里一起炒，这样子会更香。他们家食材也是肉眼可见的新鲜鹅胗、鹅肝、粉肠等鲜活的食材。炒制的过程也很讲究，也就是这个每次炒制会加一点点的酱，是它火了20年的秘诀。像牛腩大肠还有一个卤的什么粉肠，这些都是卤过的，都可以一起炒。粉肠是胃和大肠之间的部分，中间夹着脂肪，你吃下去就一包油飙出来。鹅肝新鲜到能看出血丝黄鳝看得出都是现杀的，炒之后会有脆脆的口感。它那个酱的味道好，就是食材新鲜，放在里面一起炒的东西味道都很棒。最绝的是这个沙爆猪皮因为太吸汤汁了，要最后炒，但也决定了这个猪皮超级入味，超级香。最后下一份公仔面，每个面条都挂满了灵魂汤汁，这一口真的是太爽了。他们家还有地道的广式炸物，炸虾条、芋头卷，就很 Q 弹，这个好吃。最后来杯正宗的广式凉茶，喝起来像板蓝根，感觉很减肥。今日消费474元，我就说一句你永远可以相信广东人开的店，他们对于食材的把控、新鲜度的要求比其他店高得多得多得多。